这样差不多。谢谢关注。还好，现在拉丝还好。我感觉明显，现在这个状态没有夏天来的天气热好一点。现在感觉冬天太冷了。看个腋毛，腋毛没刮呢。咋了？你要舔？也就我宠你们，真的，你们想看我就给你看。不错，好的，喜欢就好。对啊，那必须宠他。看看人鱼线，不会给我整违规吧？脱了不行，脱了等会儿那个，为啥刮了？你咋知道我刮了？你这眼睛挺尖的。看个腿脱不了，腿那个腿看不了，我穿长裤咋看？为啥剃了？因为干净啊，清爽啊。不喜欢毛毛躁躁的。爱与不爱就这么明显。都我私发给你。现在肩膀还没拉死，现在胀的。健身房没人，对，今天周六人比较少。健身房人比较少，所以说今天我才直播一下的。人多的话我都不想直播。等会我正好练完肩膀，然后练个二头，练完二头之后，然后我再练个腿。不穿衣服，怎么了？
没事，人少我才脱。刚不是看过了吗？现在血管它正常爆的。你看我没惯着他，到哪惯着他了？没事，都是我私发给你。你走了，好的，拜拜。谢谢关注。再来一组，然后换单臂了。
欢迎新进来的兄弟们。做不动了，换动作。快，天天你开玩笑。谢谢送的灯牌。这还不进，再进还能怎么进？矮一点都矮一点，我怕都要违规了都。
这有点太矮了吧？对啊，再矮的我都要从对啊，已经够近了。现在体脂还太高了，太胖了。明天去美黑。因为我身上太白了，谢谢兄弟送的小心心，因为身上太白了。再来一组这个，做完之后然后换动作。肩膀血管也出来了，还得充血，不充血肩膀它啥也没有。不充血都不拉丝。谢谢关注，然后等会儿做一个找个把手，等一下。
欢迎小浪，好久不见。感觉还是躺着去做，这个感觉不躺着感觉不太舒服。算了，还是换动作。这个动作行程不够，老是碰到。
这个今天不练，就练个二头，我本来想找一个再练个肩膀的动作的，但是吧，感觉没那么舒服了，不想练了。不要动，不要推。弯举带不到肩膀。如果说你的二头，它有一个功能，你肩伸的话，它必然会肩膀也会有一点压力，所以说。你要如果是肩不好的话，你要看你如果说前提是没有疼痛。我肩膀，所以说我肩膀练的少，我基本上都不推肩的，我肩膀都不推的，只有侧平举，推的少。你要看你肩膀，你要看你是啥问题。我这个肩手关节慢脱位的。是卧推肩有点难受，要么你就是下放的幅度太深了，就是放的太底了，然后肩关节活动度又不够。如果说你卧推感觉不舒服，你要看什么情况。如果说正常的话，有很多人他是后侧关节囊比较紧，把它后侧关节囊再松一松，还有胸小肌那边也松一松。你也不认识，你肯定得热身啊！热身最起码的，热身就能规避很多风险，受伤的风险。所以说一定要热身，尤其是冬天，冬天是肯定要热身的。跑步算啥热身啊？你那个热身充其量是什么？身体体温上升，就是那个心率高一点了。那叫什么热身？如果说你想练力量的话，那你最起码你的关节得热身啊，然后你的筋膜放松你也得做呀。做完之后，然后再加上你的就是动态的活动，对吧？整个关节的活动全部都热身开了，那才叫热身。你光跑个步那叫啥热身啊？你充其量就心率高一点了。你又不是跑步专项的，那如果说你单纯练力量训练，那你必然的要结合关节的一些热身。那不是，那不叫热身，那只是充其量就是，就像我说的，你出点汗，对吧？出点汗，你就心率高一点，
那不叫热身。如果说你要做力量训练，你肯定要比如说你今天练胸，对吧？你最起码你的肩关节得活动，对吧？腕关节、肘关节这边全都活动，热身开。对啊，你又不是像跑步专项，人家先像什么那种，就是像预热一样的，对吧？那你是力量训练，那你力量训练的话，你肯定得把目标你今天训练的部位，跟与它相关的关节都要去活动嘛，动态热身，然后再去做筋膜放松。筋膜放松先做，然后再去做一些动态伸展的动态热身。尽可能力量训练前不要做静态拉伸，尽可能选择动态型的。状态快回来了，还行，还可以吧。在明天放纵一天，然后多吃一点。明天放纵一天，多吃一点，然后下一周，然后正好六练完之后，然后再放纵一次，再放纵一下，然后就准备开始脱水了，就脱个水就行了。欢迎兄弟加入粉丝团。没有，这一次就是单纯为了出去玩一玩嘛，出去玩一下，然后正好比个赛。去哪？南京。有没有感觉我黑了？其实我已经美黑了一次，但是身上还没有那么黑。
然后明天正好再去美黑一下。二头弯举相当于练腿深蹲，这个没有可比性。那练腿深蹲那多累呀，二头弯举那才多轻松的东西，你感觉白了。但是我现实中看的话，可能已经黑了很多了，可能这个就手机里面可能确实看起来没有那么真实。就我现实中的话就已经黑了很多了。我都练个二头，练完二头之后练腿，再练个腿。对，明天再去黑一次。买了一个，跟那个商家说的，我说我要最黑的一款，然后他就给了我就推荐了我一款就是最黑的那个油，我都试一下。谢谢关注，谢谢关注。反正明天再去黑一次，应该能看起来黑很多了。前两天这上面有点脱皮，就晒得太狠了，有点脱皮了都。练手臂了。谢谢美女送的小心心。
谢谢关注。谢谢送的粉丝牌、粉丝灯牌。谢谢送的粉丝灯牌。其实最讨厌练手臂了，所以说我手臂练的比较少。感谢兄弟加入粉丝团，送的灯牌，谢谢兄弟。现在今年是第8年，今年第8年，说来惭愧，今年第8年。Hello。
欢迎华哥。我在练二头，我应该是，其实我第一年进步比较大，刷到3次了，真的假的？刷到3次，今天才第一次直播，你给我刷到3次。我是第一年进步比较大，我第一年长了30斤，那时候一天，反正怎么说呢，就一天3练。然后那时候就是弯路比较多嘛，然后一天3练，然后吃的又多，7、8顿，所以说那时候第一年的时候，我身上这个肉啊，这个皮肤就全部被撑开了，那就生长纹就长得太快了。今天带一下手臂，就练个二头，这边也是，然后后来又张增肌，然后各种吃。第3次顶进来，人家是那个3顾茅庐对吧？对啊，那时候就张增肌，所以说张增肌那时候吃的又比较怎么说呢？就随便吃就乱吃，然后吃的太狠了嘛，然后身上的那个生长纹就比较夸张。那这边就是，这边也是生长纹，这边就是生长纹比较多，然后导致就是说。那是现在天天吃鸡胸肉，你不要暴露我。练这个会雄脱吗？你看我脱吗？你不要暴露我，明明我天天放送的。体脂不知道，没测过，我基本不测那个体脂，我只要下腹部血管爆出来了就 OK 了。这个发型像武僧，对。下次直播吃饭，我怕到时候那个像一休。你看我头上血管都爆了。谢谢兄弟夸奖，真的瘦了。对啊，我真瘦了。你看，血管都爆了。看不到，不行，等会你可以别给我整违规了。不行，那太往下，等会不行了。明天稍微放纵一点，明天多吃点。我明天准备弄点。早上搞点豆沙包，明天早上搞点豆沙包，然后再搞点泡面。去之前那家自助酒肉，我蛋白质不能吃那么多了，那蛋白质吃的给我整的。蛋白质不能吃那么多，吃的上一次给我吃的回去便秘。你要想上一次干了多少斤牛肉，给我干的回去都便秘。
我吃素菜，我缺，对呀、在南大呀，不冷吗？全山对呀、热。怎样才能把血管练得这样粗？我这先天的，我那时候瘦的时候血管也粗，天生的。现在手臂开始分瓣了。血管天生的，对，南通。血管天生的，我那时候瘦的时候，没开始练的时候，那个血管就已经很爆了，天生的。谢谢关注，好久没来了，不是，是因为我好久没看到你了，知道吧？你是太久没来了，也是好久没看到你了。苏超以后就是南大。那就等今年的2026年的苏超，2026年苏超。腿肚子受撞击伤着了，练腹肌一边有感觉一边没感觉，啥意思啊？咋了？你这两边还能不一样？就你这边发力好，这边发力不好。那你这个，那我觉得你肯定你两边，比如说你肋骨对吧？你肯定两边肋骨降肋的幅度肯定是有问题的，就是正常我们肋骨它会舒张，向外360度向外舒张，对吧？它向外舒张，有肯定你哪一边有一边你的肋骨没有很好的降肋，你的腹横肌它没办法很好的收紧。所以说你要去看，因为我也不知道你啥情况。都练腹肌，再来一个二头的动作，然后就结束了。羡慕我什么？有啥羡慕的？肌肉大，我怎么说呢？我体脂可以算低，但是你说我肌肉大，不算大，大的太多了。做一个固定的2个弯曲，形体美，谢谢夸奖。你不要说光有我的这个搞头水平，你只要能努力，基本都可以。不，就举个例子，就是说，只要你能吃苦吧，基本上
都能练得出来，不管说练成我这样还是什么的。有没有什么大力丸？我要是有，我不应该比现在更牛逼吗？练不到，说搞成水平的，你是男生女生啊？女生啊？女生吗？女生的话，那怎么说呢？必然的。来条龙速吧。你是让我九龙拉关？主播在看手臂，羡慕我。女孩子的话，其实来讲，其实最主要的还有一个是激素水平问题。牡蛎精都我不知道啊，我没用过。牡蛎精我也不懂吃了有没有用。我感觉就市面上如果说能放出来去给就是普通人去用的话，基本上除了就 A 类补剂，如果说其他的一些东西的话，基本上说能拿得出来的，没有违禁，就是国家没有禁止或者什么样的，基本上应该我感觉作用不是特别大。一般作用大的基本上都被怎么说呢，都被限制了。这是我感觉的。洋葱对啊，洋葱还有大蒜。洋葱、大蒜这两个我都特别喜欢吃。其实还有一个提高睾酮水平的，也不是说睾酮水平，其实如果说你想让你的肌肉能够有很好的增长的，其实重点是睡眠，就睡觉、睡眠很重要。重点是恢复嘛，你的睡眠。生吃不用啊，就正常，哪怕你拌一拌都行。生吃也行，我一般洋葱我也生吃，大蒜头我也生吃。洋葱其实挺好吃的，就是开始吃的有点辛辣，但是后调是比较微甜的，它甘甜的。或者如果说你感觉吃不消，你就买那种就是辣度比较低一点的那种洋葱，就是那种像就跟那个青椒一样，有那种水果青椒、水果洋葱，那种的话比较好一点。我一般直接就生吃了。我比较喜欢那种辣的辛辣的那种感觉，开始吃有点辛辣，但是后调它是甘甜的，后调它是有点微甜的，甜的。如果说你感觉比较辛辣，你就买那种水果的那种洋葱吧。先撤了，好的，华哥，胃里会不会不要空腹吃啊，吃点饭。其实或者你如果说正常你有自己做饭的话，对吧？你加在日常的蛋白质里面，跟它一起炒，清炒就行了。米饭一起吃也行，你反正只要你感觉
能吃得下去都行，但是呢，不要光依赖这些东西，先把日常的其实我感觉就是睡眠是非常重要的，真的是睡眠很重要，真的睡眠很重要。对，我这边是肩锁关节半脱位，然后这个手腕看到没有？这个手腕错位的，看到没有？我这个骨头错位的，看到没有？臂围40，啊，这个骨头是错位的，啊，它可以上下啊凸出来很多，错位的。然后这个手肘也是错位的。训练影响肯定影响，然后左腿是骨折的，骨折过，影响肯定影响，所以说我推肩，我这个肩锁关节这边脱位的嘛，半脱位的状态，然后我推肩推不了，我推肩的话，我这个压力就很大，所以说我基本肩膀不练，就肩膀只做侧平举，所以说我肩膀不练的。训练影响肯定影响，没办法，这个东西不可逆啊，它是它已经变形了，就我这个已经错位了，我这边也是脱位的状态，没办法，除非做手术。共勉，这东西就像我说的，就像我来讲的话，只不过单纯热爱这个东西，就喜欢练。我之前就是左腿骨折的时候，那条腿就是萎缩的跟小腿一样细，就是大腿跟小腿一样细，就完全就是那块，就我走路都不会走路了，当时学走路都学了好久。所以说为什么我喜欢练腿，所以为啥我喜欢练腿，就这个原因。深蹲可以做，但是医生建议我不要做，因为我那个腰椎14、15底一突出，就是当时被那个摩托车撞的，然后14、15底一突出，所以医生他给我的建议就是让我不要深蹲，就不要蹲，但是我照样蹲，偷偷的练。对，你咋知道？不是从后面，他是从正向把我撞飞的。我当时那个交警给我来录口供，就是他们现场测量的话，我就被撞飞出去10几米，然后就是帮我撞到那个，就是村里面不是有那个水渠嘛，把我撞到那个水渠里面。就当时在走路嘛，他赔不了，他酒驾，然后又没钱，然后他又毁容了。他是直接撞到那个电线杆子上面，然后脸部毁容了，而且是我们当时就隔壁村的都认识，然后家里又没钱，然后他自己也要看，他那个车没有保险。哎，听医生的，但是吧，我还喜欢练腿，所以说，但我又喜欢练腿。医生说的让我不要蹲了，因为我去年嘛，就是25年嘛，25年我9月份的时候腰椎
就是那边有点压迫神经了，然后就停练了嘛。当时那个人毁容了，他那个直接撞电线杆子上了，他那个人酒驾，用哈克深蹲代替也可以，但是吧，咋说呢，总有一种执念，就是不谈说重量多少，但是最起码就是能蹲得起来。所以说我基本上，我现在如果说练腿的话，我基本上重量可能蹲到160。就不会再往上了，我基本上蹲个我2倍多体重我就差不多了，我就不会再往上蹲了。所以说怎么说呢，就是我又比较喜欢练腿，因为那时候腿细的太细了，膝盖压力倒没什么，我主要是害怕我腰。因为我腰的话是14、15嘛，然后最主要是还底衣也突出的，底衣那边也突出，所以说就是有的时候会比较难受。但现在基本我平时会保养嘛，我自己会做松解嘛，然后自己会放松，然后再做一些康复训练，所以说还比较好。没有，腰突是当时被撞的外力损伤，就是外力把我撞飞了，就是当时把我撞飞掉了。哪有常练？我才刚练，我才刚练。那个我腰突是被撞出去外伤导致的，就外伤，就跟我那个腿骨折是一起的，回不了，不可逆，回不了。我只能说保佑，就是我日常保养啊或训练啊什么东西，只要不导致它就是压迫神经，不产生疼痛，我日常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一周几次，看疼不疼，它不疼我就多练一次。夏天要备赛直播吗？会的，到时候看，因为夏天会比较忙，所以说到时候会看。腹肌基本上就带着练的，不做为主要的。现在体脂嘛，还有这么多，你看还有点挺厚的。古典帅。古典肯定帅，所以说我比较喜欢古典。打比赛，这个月没几天了，因为这一次是临时的，主要是临时决定的，所以说这一次不脱水，就是简单脱一点水吧，就是到时候直接就比，简单脱一点，没事，还好，我没有那么极端，我只要相对来说把水分处理一下就行了，我就不会太那么极端去做，一手包头，一手二头弯举，啥一手抱头，一手二头弯举。
动作，你说的是这个吧？对，你先说的这个吧。你说的这个吧？你是刚刚说的什么？一手抱头，一手二头弯举，我还以为什么练法呢。对。看看每个人喜欢动作吧。手腕骨折，这边就是你看没有，我这个骨头，你看这个骨头是正常的嘛？这个骨头是相对正常的，然后它这个就是角度，你看到没有？它错位顶出来了，它就是我这个手腕它就是它回不来了，那它是这样子的，它是这样子的，有影响，肯定会有。居家怎么练出手臂线条？居家的话，就怎么说呢？就各种，其实居家如果说你想练出手臂线条的话，就是最简单的嘛，杠铃那种二头弯举嘛。如果是三头的话，我建议比较好的一个动作就是双杠，双杠练手臂是非常好的，窄距的那种练三头练手臂是非常好的，手臂线条出来很快的。让医生，那没必要。之前那个我当时去找医生的时候，他说你都已经长好了，你来找我干嘛？就是我当时去找他的时候，我当时这个就是我自己忍着痛，我也没去看，然后就当时被错位了嘛，错位了我也没去看，然后我就自己忍着，然后就是用那个就是膏药啥的贴一贴，然后后来他不疼了之后，然后我就感觉这个骨头有点问题，然后我就去医院了，然后那医生说你都已经长成这样子，都已经不疼了，你来找我干嘛？因为如果说当时直接给他固定好的话，就没那啥事了，那他可能他就自然长好了嘛。但是我那时候就已经拖了太久了，就已经他自己都已经自我就是已经修复好了。对，就是长好了，但是没有长到正确的位置，就还是他现在就错位的，这个位置是错开这边的。所以说那医生说，那你现在还找我干嘛？我说我还有救吗？他说没，他说都已经长好了，他说除非你当时来的时候还有用。对，当时我去找医生的时候，他说我还拍了核磁共振，那医生说你都已经错位，他自己已经长好了，只不过位置不对，你现在来找也没有用啊，他已经就是定型了，所以说他现在就是骨头你看到突错特别严重，他这个位置就错的特别严重，打坏了再对啊，他给我重新弄坏了，然后再重新长，所以说我特别注重我小臂的，看到没有，我小臂比较粗。我特别注重我小臂，就是因为小臂强了之后，我手腕就没什么感觉。我训练我基本上就是不用护具的，扳正掰不了了，都能做，能做，不影响，完全不影响。我做给你看，完全不影响，完全不影响。就完全一点影响没有，所以说我训练都不带护具的，我护腕我都不带的，护手护腕都不带的，我哑铃都不要那个的。那个医生说的，他也当时也这么说的，他说我总不可能把你这个做手术把它重新给它弄开，然后再按照这个位置再完全给它弄上去。他说就是这个位置它已经成型了，就是只不过没有长到正确的位置上来。所以说现在反正也没啥影响。
没啥影响，但有的时候可能会有一点点吧，可能有一定的角度吧，大重量之后它会有一点点感觉，但正常没什么感觉。主播看造型，看什么造型？等会儿呢，我还有一组吧，还有一组。谢谢关注，谢谢关注。你们还在练？对啊，今天就是佛系划水。都准备练腿了。我说哦，这个忘记了，这个是那个曲剑的，那个是曲剑吧？那曲剑吧，我都忘记给它删掉了。准备练腿了，都练个腿去。正好今天就练了个手臂，加个肩膀。为什么还能对它可以放视频，它可以后面就是动态的，可以切换，可以切换。结果不是，主要是这个手机，当时我买后悔了，因为现在不是 Ultra 出来了吗？才更新没多久，它就立马出来一个，因为当时就看中它这个拍照还行嘛。可以，你把那个征婚启事发我一下，下次每次直播都给你挂在上面。直播间有没有单身男性，就是热爱健身的，然后长得帅的，给我这个妹妹找个对象，长得帅练得好的。卡性别吗？主播，你是说我卡性别还是他卡性别？他不卡通吃，你看看。我准备练腿了，我准备做那个弓木蹲，然后做个长距离的弓木蹲。等一下，我把衣服穿起来。
练个腿，然后上肢反正练完了，然后练个腿。练个腿，做个长距离的，做个长距离，从那边走到这边。没有练完，练个腿，练个腿，再做个公木蹲。就公木蹲当有氧去做。公木蹲当个有氧做。就这样子吧。准备第二组，开始。
去哪儿还回来吃饭？你别有我笑，吃肯定得吃，都回去得吃点。腿太胀了。准备第三组。还有一组啊。准备第四组。
跪着去拉萨，没毛病。怎么练腿穿衣服啊？因为天太冷了。来，再跑火坡。今天纯粹消耗，所以说训练纯粹消耗，所以说训练相对佛系，很佛系。正好等一下，今天练的，今天随便练的，就是全身练，就全身。今天全身，然后今天做一点有氧。刚刚练了个腿，弓步蹲的，然后现在做点有氧。等会儿吧，它这个架子不好放。认识我的都知道我不做有氧，但是今天实在就是当休息日，所以说今天就是做一会儿。所以说今天练全身，没有单独练。今天练全身，所以说纯粹消耗一下。因为明天休息，然后明天放纵日，明天多吃点，明天搞点豆沙包，搞点面条，搞点烤肉或者是火锅。主要是这边不好放架子。再不说。谢谢兄弟加入粉丝团。今天主要就出汗，因为身体水分太多了，出汗排水。
一下，我看看这个架子能不能放好一点。这个拿的太费劲了。这样的也行。谢谢关注。谁呀？欢迎美女。我今天练了个全身，正好今天身上有点水，排水，做一会儿游泳，爬河坡。今天背，我是因为明天休息，明天不练，因为我明天不练，所以说，然后今天想着就是把多余的水分再排一排水。明天做皮质层太高了，我明白。我还有25分钟，因为我刚刚做了公木蹲的，公木蹲，练了会儿腿。今天是肩膀、手臂、腹部，然后再加腿，然后正好再爬一会儿坡，出汗，排点水。推出去了，好的。真的有氧真的没有什么压力，就是比力量来讲的话太轻松了。所以说我平时基本都不做有氧。今天是正好没什么地方练，正好带着做吧。
刚刚做公路墩腿酸，现在爬一会儿，腿一点感觉都没有。谢谢关注。
谢谢关注。不回去，等会儿。说到的计划肯定得去做完。今天这个本来就安排了当休息日做做有氧的，所以说今天这个肯定得做完。我知道你是谁。就是偷懒的，就是不来训练的。你还知道我要骂你？今天你看，今天你不来，这周你又不来不了。你看又拖，还等放寒假。好的，那等你寒假过来。体育过了，那是好事儿，好难，但是总归是体育过了就行了。体育过了就行，其他的半条命都快没了。那你还知道，你要是平时训练再刻苦一点，体育那不是随便过吗？现在这段时间是因为你来的太少了。你要是频率再高一点，那体育不是随便过吗？好的，拜拜，早点睡觉。好的，我还有一会儿就回去了。
结束。歇会儿，马上结束了。今天是纯粹就是全身练，当消耗。有没有什么想问的问题或者什么样子，可以直接问。反正马上就下播了。还有1分钟，等会儿准备下播了。到时候下一次再见。明天反正休息，明天不练，明天去美黑。这个在许润城的那个新都。明天去南通，然后去美黑。明天到时候看吧，明天看我那个学生他上不上课，如果上课的话我就去，因为我正好我要去美黑，所以说到时候反正肯定去南通。反正去肯定要去。我感觉我都饿了，肚子在叫，还有最后一顿，等会儿回去还有点虾，然后再加鸡胸肉。自然练得很好，但是吧，怎么说呢？现在外面自然的太厉害了，真的就是我看了几个就自然赛，他们那几个水平太强了，我感觉我自己还得再沉淀，还得再练。他们那几个自然的那个水平太高了，我主要的是感觉我的上限还有空间，但是吧，还需要时间，要去时间去磨。因为今年的话，不是25年的话，我今年没有好好增肌，就一直保持体脂嘛，就增肌没增多少。
我现在体重反而比我之前张增肌的时候越来越轻。我现在平时的体重只有在70几到80以下，在这个区间。因为我现在早上称的话，我只有70几的体重太轻了。今年本身来讲，然后中途又歇了很久，9月份没练，10月份没练，皮脂11到12差不太多。现在因为下腹部反正血管已经全爆出来了，如果说侧腹的血管再爆出来的话，那可能还要再低一点。教15其实只要你饮食训练能跟得上的话，15其实还蛮简单的。其实因为男生来讲的话，就是减脂速率其实效率是比女生简单很多。女生的话，因为很多激素水平有很大的影响。15你只要饮食做得好，训练能跟得上，15其实还蛮简单的。这东西就看怎么说呢？你就看你能不能就是把控住，这是主要的。早上2个烧麦，2个3个鸡蛋。其实很多人他体脂减不下来的还有一个原因，其实什么？就是饮食太单一了，就营养不良，这是很大的一个问题，就是他没有办法把3大营养素能够配比比较均衡。玉米粉，我基本上我早上的早餐的话，基本上都是燕麦，然后要么就是馒头，反正比较简单，然后鸡蛋，然后再加就是磨的玉米山药粉。那个咋说呢？冲剂的来讲的话，就是越简单的来讲的话，就是它升糖快啊。你就像土豆一样，单纯的你蒸土豆，按照原物没有加工过的。如果说你变成那种土豆粉，原本的话就是说没有加工过的，就是纯土豆，然后你蒸一下，那算慢碳。但是如果说你给它打成粉，变成土豆粉，然后你再泡水，那就直接就是速率就不一样了，它直接变成就是快碳啊，升糖又快了。没毛病啊，其实早上没啥问题啊，但是来讲的话就是太单一了呀。太单一了。其实如果说你正常的话，比如说脂肪也得摄入嘛。其实我蛮喜欢弄那个猪油的，猪油拌饭非常好，减脂期吃非常好，饱腹感又特别强。所以说你像我现在减脂的话，我碳水是差不多3倍，然后就是蛋白质反正是1.5到2倍，然后脂肪的话反正会就体重嘛，最起码吃到体重。青椒肉丝面，那点主要是你要想你这个蛋白质不够啊，青椒肉丝那肉丝能有啥蛋白质啊？蛋白质也不够，然后嘛那点青椒膳食纤维又不够。鸡蛋3个，你要看你多大的体重，大概算一下，不一定完全那么精确，但是你大概算一下，最起码你每顿的蛋白质摄入量、脂肪都有嘛。79，那你体重比我还重，我现在79都不到。目前18的体脂，那你体脂不高，18体脂不高。因为我是常年压的比较低，体脂压的比较低，所以说我增肌的话没那么好增。所以说今年25年，我今年纯粹没有增多少肌肉，这个我是能够明显感觉到的。
但是呢，肌肉质感变强了很多。饮食对，饮食主要是头疼的，因为我这一次，今年25年的话，因为中途又停练了，然后怎么说呢，就没有那个特别怎么说呢，特别想练的那种欲望，你知道吗？就停下来之后，然后就你突然又想练，就又突然拿起来的话，就感觉不太想练了，真的是这样的。所以说我基本上能保持训练，基本上就保持训练，不会停太久。停太久我就完全不想练了。就人都是有惰性的，就像我9月份我腰突那个就是复发了嘛，然后就停了那边，白头发没办法，少白头。健身是要饥饿感，其实我饥饿感倒没有，因为我每天我吃的挺饱的。我睡眠基本反正12点肯定要睡觉，到点就睡，我睡眠比较好，这一点我是觉得比较挺好的，就是我能倒头就睡，我都不带失眠的，就一觉能睡到天亮。造型帅，对啊，因为我喜欢这个东西，因为我喜欢这个造型，我感觉造型呢怎么来讲呢，就是是一种表达方式，我感觉我造型的话是一种表达方式，就是我觉得就是表达我这个就是健身成果嘛，我能把我的健身成果拿出来，就是展示出来。那我建议你就是晚上尽可能不要就是喝太多水，晚上不要喝太多水。我一般晚上的话，但是我晚上我不喝水就睡不着，所以说我基本上控制在我睡觉前会喝差不多1升左右的水，喝完我就睡觉。我基本上到第二天早上才开始，就跟闹铃似的。帅的不得过，真的假的？所以说晚上如果说你起夜多的话，就不要喝太多水。你忙完没有？回去没有？练完得蛋白粉，我不喝蛋白粉，但是我卖，有需要你可以到我橱窗500毫升，因为我自己不喝蛋白粉。因为我喝了拉肚子。干嘛吗？好的，我都准备也走了，准备下播回去了，回去干饭了。我蛋白粉，我现在唯一的补剂就是肌酸，就肌酸。蛋白粉我不喝，因为拉肚子，我肠胃不耐受。不管什么样的，我基本上喝了我都拉。白天和鸡蛋老起3、4趟，因为没办法，你喝肌酸的话，你饮水量就得增加，没法子。你要储水嘛，所以说尽可能把水可以放在早上，因为什么呢？就是饮水的话尽可能放在早上，因为早上的话我们一夜基本都没有水分的摄入，所以说会比较缺水，所以说上午多喝点水会比较好一点。睡眠就5个小时，那你这个睡眠太少了。卧推左肩部肩胛骨强化我都没了，和肩胛软。其实来讲，其实就是你肩胛稳定性没那么好嘛。那我觉得，如果说你想提高你就是卧推的这种肩胛稳定性的话，其实多建议去加强什么呢？前锯肌，去加强前锯肌。你做面拉没用啊，你多加强前锯肌，负责你肩胛稳定嘛。浅睡眠、深睡眠，对，我睡眠是比较好的一点，是我比较庆幸，就是我能吃，然后呢能睡，这是我觉得比较好的一点，就是我能倒头就睡，我都不带，就是还在那酝酿什么东西，不需要，我就是手机一放我就能直接睡着了，很快。哦，到点了，我准备下播了。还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没有问题，我直接下播了，因为我回去干饭了，到点了。然后吃完饭，然后我就睡觉了。没啥，我没啥什么夜生活，基本上就回去直接吃完饭就睡觉了。
下播了，拜拜。晚上吃啥有啥推荐？我晚上就是米饭，然后加鸡胸肉，然后再加牛肉，然后或者是虾。然后今天的话，正好家里有那个螃蟹，正好等会儿再搞个螃蟹，脂肪吃少了有啥本钱？其实脂肪吃少了，其实就是怎么说呢？就是对于你的总的摄入量来讲的话，就是营养配比来讲的话是相对缺失的。我知道，马上，我准备下播了，他那边催我关灯了。反正你只要你正常到，你尽可能选择就是说饱和脂肪也要摄入，然后不饱和脂肪也要摄入。反正你只要记住这一点，然后你一定要就是说保证3大营养素是要均衡的，配比去吃。好，我先下播了，拜拜拜拜。